笑有心明，做事顺天理，莫逆天行事，脚踏实地顺利心，一切平安富贵年，人安心安，一切拢平安。请看武术论坛。来，观众朋友，大家晚安，大家好，又过来观看咱5云路武术论坛龙馆现场学术文化交流的时间。感谢您哦，真紧啊！今仔日又个甲新趋势啊吼，一天一天的日子咧过真紧啊！明仔载天气又搁要变啦，哦啊，天气咧变的当中咧，啊，大家身体小顾的啊，无感冒哈唱就不好玩啊吼。那么今仔日呢，龙馆呢啊，有缘呢啊，要感谢咱所有啊有咧甲我看网络的这个先生大德，啊无气嫌吼。也真侪有那台北的，也中华的、澎湖的，哦，啊，还有外国的，也有那拢有来敲电话来互我，拢叫我去看看，哦，我想要遮远，哦，够远呢，哦，若要坐飞机嘛，一段呢，哦，啊，因为呢，拢坦白讲讲。出入他乡外里的介绍，拢无共款，哦。以往呢，龙馆呢，拢是想讲啊，互人方便就好，但是人拢甲我当作随便，安尼就毋好。所以讲呢，我只有呢，甲定一个介绍，大家较无话通讲，哦，较袂死搞讲啊，你讲安怎，我讲安怎，迄个费气费大。所以讲。咱若伫台北，吼，咱去台北，就他乡外里啦。台北，咱安丰国码咧，就不管6万块，安丰国码就是6万。哦，啊，这是基本诶。飞出去，哦，甲飞出去价钱都阁无共啊。哦，飞出去阁飞机票啊。哦，所以讲。咱拢先少年小君子，讲会好势，咱再来处理代志；讲袂好势，咱就大家拍无输赢。伊免时教人咧讲啊，老法你咧讲的那是咧画咧皇帝家。我会记你捌人甲我讲，吼，捌人甲我讲，我有歹势讲人的名出来，讲伊当时啊，两支骹夹一个按压啦。讲去他乡外里，我若要教学生啦，一个嘛要教，两个嘛要教啦，吼。啊，迄人甲问一句讲，啊，你教要教偌济？一个学生咧教，两个学生咧教，吼。伊伫台湾收是收3万6啊，维护啊。去教他乡外里啊，出国啊，收一个学生偌济？人民币36万。啊嘛，讲真诶，讲假我毋知咧。维护啊，尔，有法度收迄个介绍。啊，咱这台湾维护啊，这先生毋能开，对毋对？36万呢，这个台币偌济？180万，佫一箱分，一箱诶分哦，50条，伊才买哦。啊嘛，真诶假我知。是讲我连刚才问一个朋友讲啊，你是有收遐济钱也无啊？啊，你有交款交遐济也无啊？36万的人民币哦，听讲啦，哦，怎我听嘛真啊假我是毋知啦，我是听的尔。哦，听讲啦，讲有收吼，东西南北中啦，有若真侪学生啦。只要他吆喝一声啊，伊2年尔啦。我嘛毋知是伊咧讲人民币还是讲台币啊。伊若讲台币2亿是无算济啦，伊若甲我讲人民币2亿是偌济，你敢知？10条呢？啊，观众朋友你听下。所以讲我定定咧甲人讲，一人伫讲话啊。会值得人相信，
人听会落。啊，我嘛捌面对面坐你面对面，安尼甲伊讲代志。我看讲靠腰啊，这点毋是毋捌啊，心肝底咧想啦。你无认我，我嘛袂认你啦，对不对？你无甲我打招呼，我就甲你打招呼。你不认识我，我也不认识你啊，对吧？啊，你著搁甲猫咪即个人，你讲话著搁敢若像是敢若是即个吐过来，迄个吐过去，咱听会就好啊。是这呢？是毋是安尼呢？咱不予置评啊。但是呢，若要甲我讲话的人呢，我就感觉讲，言语你高谈嘛。毋当听，我听着袂过耳啦，是顺耳啊啦。边仔两三个小朋友咯，听着就真过耳。伊也无想讲伊食到几岁啊？迄实在讲诶，因为拢看我诶目睭啊，要用怼死啊，会用拍死就会被打到啊，门牙都找不到。所以讲有当时啊，我定咧甲人讲，咱做一个士大人，有当时啊要甲下骹手啊讲话，也是讲要甲咱一个先生人也好啦，是老师也好啦吼，高高在上咧讲话的时阵，你家己本身爱有吞忍度，第一点，第二，莫白贼，第三，莫使黑白讲，第四。莫自我抬高身价。第五，讲较歹听诶，敢若无是我无你也袂死，会死啊尼啊？干嘛呢？对不对？啊，咱要做啥代志？要行什么路线？要处理什么问题？拢款拢是你人看，去了解，之后，我会当甲你讲诶代志，会当甲你处理诶代志。拢放生活底，我也袂去甲你讲啥，也袂去甲你吐啥，都因为讲即句无顺眼，是要做士大诶人，毋通安尼吼，即手订一个，即手订一个，互你去相加，安尼就无算。有当时啊吼。讲到本来即个做食喙罗麻，对无？食喙罗麻吼，是有当时啊吼，是喙片用洗甲双平整，这是真正。我身躯边仔几落个小朋友听到尾啊，我袂少甲看着咧，无人敢顶当，无哦，人来问你食饱未？真诶啦。所以讲有当时我拢款伫遮共咱做朋友讲一句话，咱也无迄个实力，毋通食迄个下药。若要讲，要讲实在话，迄拢款讲诶是白话啦。哦，无够迄个能力，咱千万毋通安尼吼，乌龙蛇道，讲迄个五四三，迄拢款会听咧到一个时，咧风话拢倒起来。但是我会论落啦，我会去看后壁的结构题，到底迄个结构题是要做好啊做歹也知。哦，看帮我要加一定一地啊，是迄个金啊，迄个铁金要加下一支啊。哦，知影后壁的问题。所以讲，龙冠定定讲世人，我对朋友一定是真忠真义。但是呢，有当时啊，朋友呢，讲较歹听的。人拢会逢高小家咧，逢高小家毋是少咧，佫真济咧。啊，有诶吼，真正。讲实在，迄是亲目看诶，毋莫共讲名出来啦吼。我讲实在，莫共讲名，较袂去人见怪。亲目看，一个人要为一间公司诶付出。林家呢，你死都难害。好，这吼，咱徛关山看尾小塔，
你甲看，伊还阁毋知的情形之下，伊还阁尽心尽力去做，身体已经拍歹，你甲想，咱若有一天啊，倒病的时阵啊，我昨讲的，摊记啊，即只狐狸啊，永远是活跳下一只。你这个少年的啊，40通岁尔，我讲你听，你啊酒啉无死，甲死无啉，我问你死，恁兜的代志，甲我无关系，因为你是尽心尽力为公司的服务，而且呢是人摆一个字的花，结果呢？你安那死的，你敢知？不知道。人讲啊，聪明一时啊，糊涂一世啦。所以讲我定你讲，龙官呢，袂贪啊，就是袂贪这步，伊都无爱皮条。我若会贪哦，我毋老的啊，随在人的指数，对不对？就是我袂贪，伊指数我袂行。我来贪哦，伊就吼，像你啥你知？高高在上，本大爷钱不赚，谁比我大？伊就无我法。所以讲有当时啊，龙官听你讲，我嘛发文甲讲啊，该欠我爱好我，莫怀疑。该欠我爱项哦，好我不要怀疑。讲实在的，偷笑偷到挂大陆去，真是是哦。所以讲有当时啊，人啊，有当时啊，我听你讲，我看做嘛看到有当时啊，真感觉讲好笑。所以讲，我希望咱每一个观众朋友，我都讲过啊。我牺牲吃亏无要紧，但是莫我做工人，爱得啊，对无？所以讲，我毋知讲，我要出到他乡外地，继续要甲你讲好势，也无，我不是傻瓜一个吗？对不对？所以讲有当时啊，观众朋友，龙官这讲的吼是事实话，是比如得互大家去听，互咱大家去了解。龙官呢，不是公人，只不过是有什么事情不想去争论，你争论遐的人有效。安怎讲？每一个人有每一支手无共款的作风的方式，但是呢，我做的我袂去烦恼你，你做的袂去烦恼我。安怎讲？毕竟呢，人讲吼，隔行如隔山嘛。对不对？你唔相信你通开汽车啦？桥倒摆啦，这上简单嘛。脚踏车你嘛法度嘛，这个公路上的来，即马叫你开船，我看你会晓开无？我都甲他问你安尼着啊，拢免讲啥，对不对？开船你会晓开，飞机你会晓开？你无训练你敢会晓？所以讲有当时啊讲，白白讲交通工具。有诶是你天的，有是你海的，有你陆地啊。三项的袂着你就三项拢讲会啊。你天的会晓，你陆地你通翘做来开车，这是正常的。无海你敢有步？你敢有步啦？你就无步啊啦，对无？伫海你有步，天的你无步。陆地你学做要你通骑，嘛一项嘛，你无步。所以讲，我讲一句无事尔，人讲人呢无十全啦，好嘞，无分贵贱歹，歹呢袂当用吼，你慢讲去甲看就是歹啦，眼睛所见到的那是假的啦，不要常常说吼，业障，眼睛就业障啦，所以讲龙宽定你讲，不管好啊歹。龙官联络咱所有的学生，记得
一定这个星期日要回到庙来听我讲课，不然到时候哪无过，你袂使干咩？哦，有你无？是你无爱来听课的，毋是我无爱讲互恁听的。我都讲过，有真济物件，咱拢袂使听，一面之词，一定要搁看后壁，到底是毋是搭标签无？物件共款啊，我那做嘛共款啊，但是标签就不搭无共记的。啊，你要讲对，也是毋对？有时候啊，我拢讲有当时啊，我拢会静落来看，静落来看。啊，我袂去影射啥物，但是我会讲，啊，莫对号入座。哦，我会影射，但是莫对号入座。啊，我希望咱每一个观众朋友会去了解，龙关呢用心良苦。要甲恁带好行，互恁真真正正认为什么叫做受乐，什么叫做道术。既然台湾啊所行的路线，咱真济人拢要看正统的路去行，但是偏偏啊有诶真济就是，你讲怪歹看，你讲骗歹听。实际无？免安怎讲实际无实际？就办一个丧事都好啊，10几万嘛办得起来，20几万办得起来，30几万嘛办得起来。啊，那你说呢？那观众朋友呢？你说呢？你认为啦？哦，你认为用什么款的法科？用什么款的学术来做你这个丧事？无一个固定的听数，对不对？啊，就今日电视嘛咧报过，壮爷变壮爷冤家啊！我都讲过啊，龙关较袂啦，爱做就留你做啦。我嘛免讲坚持，我就一定要安做。因为我感觉讲一句话啦，拢会去抢红嘛，啊想要趁一个，所以我定咧讲一句讲啊，死人钱好趁，那地龙款的身躯边是讲实在真歹趁，非常的歹趁，我甘愿无啥爱做，我坦白讲一句话，我不一定爱做，你敢知影原因？我要爱轻松啊。我唔爱安尼哦，做甲艰苦一寡，都要求这爱安怎，要求这安怎，要求这安怎，吼，要求一枚啦。那么布棚爱搭啦，哦，那么都爱安怎，那么安怎，敢袂是最好谈的。要求的一枚山啦，我甲应一句足简单的，要做做唔做，你莫做，你要要求较济，是我讲说了算，还是你讲说了算？啊，无你较搞你来。他嘞，我的个性是安尼，啊，你要求我这是要死哦，啊，无你来做，恁敢若讲遮看听，看听，看听，看一个万字咧，你敢知影人的内容是啥？唔知，哦，啊，你要求东，要求西，古早人敢毋是伫讲一句话？得死有回收呢，饲无家；得死着道士，你就了家伙。古早是安尼讲，是毋是安尼？啊，得死着回收你饲无家啊，啊，得死着道士你了家伙啊？为虾米？因有法理，他们有法。啊，回收呢？回收无啊？所以我定咧甲观众朋友讲，龙番食。做爽的就无啥爱做，真诶啦，对无？啊，
啊，若拢交代我，啊，就点点啊做，我就安那甲你安排，啊，你就处理偌济钱就好，啊，毋就无要紧。啊，咱别人拢安尼做，啊，你就别人做就好啊，你就搁叫我要创啊？啊，咱扣钱收偌济，收几亿拄几亿，我讲扣钱有足一种诶，你知无？你嘛毋知。啊，有个扣钱收咧去乌苏苏，去乌烟，啊，咱的扣钱收诶是咩？去乌烟。啊，咱的扣钱什么扣钱？你扣钱什么扣钱？我讲扣钱的物件都暗白白，伊包着白纸，甲包着啊，当一个烟啊，你敢知内底包啥样头？你敢知？毋知啦。一间厝起起来偌济？迄纸厝安尼倒好安尼开偌济啊？暗无啦。你了解无？其实迄大纸厝哦，迄是一个民俗的记忆尔。迄阴间地狱真正无这个物件。在生你都无厝通住，死了后你有厝通住？你想呢？在生你都无厝通住，死了后你有厝通住？你毋是咧殡仪馆吗？啊，死以后你毋是火化迄扣钱迄个所在，火扫迄个所在，烧迄厝，啊，烧迄厝你就有遐住？骗鬼！哟，古早毋捌。拢扣钱收一枚，收过了10亿。哦，像我今日一个信者来甲我讲，1亿5000块。我连干嘛爱问阮阿凯啊？咱5600万都无够1亿，是爱开偌济？哟，啊，迄都未比，但是我会比，介绍。我毋是讲做好歹啊，对毋对？所以讲有当时啊，观众朋友，每一个人的看法、做法不同。哦，所以讲我常咧讲，咱动用就是啥物物件。哦，所以我向咱的观众朋友去了解，我比较较实际。我甲这祖先的牌啊，甲咱翁啊的字雕刻个好势，这就是我正统的工作。既然啊，你要求东要求西，我一声甲好的，无你甲伊做，阮转来阮无代志，你莫做，你叫别人做。我的个性是安尼，我无甲你客气的啦。你若叫我做，你听我的就好，你莫甲我啰嗦。啊，要甲我啰嗦，你就回去，我莫做啊。好啊，较食就好，你叫别人来做。哦，我的脾气不是很好。为什么？你要甲我啰嗦呢？我回去你叫别人做，我无做，我也袂死人啊，也袂减一块肉，呀，也袂减一块肉。啊，都爱啰里啰嗦哦，做甲感觉怎么样？有用吗？呀，啊来冤家，来用公车啦、面啊、巴啦，几艰苦，我感觉我无爱。哦，啊，咱讲较歹，咱食较歹，人是食龙虾狗空，无咱啊食鱼鱼肉杂。哦，嘛是有一个海味，对不对？安尼嘛是共款。所以讲，我伫遮啦，甲咱观众朋友讲，每一项代志，先问咱家己，先问我们自己，懂得有多少，了解有多少。啊，因为咱要受录的网络，受录的人员的名单，也拢总出来啊。无浪费，问来去啊，那就一搞三问四不知啊，三问四唔知啊，就非常坏。哦，啊，莫讲你有背无背，上无你简单一条，背一条啊，你头壳底，无嘛连无识，啊嘛就笑的，路那样啊，行。靠腰啊，当作你神经的，啊，就歹耍啊咧。所以讲，龙款希望咱每一个，咱这边有要受录的所有的学生，我代替理事长甲恁讲一个实在话，想要通过，无经过考试，认为一定会过。我听我甲恁讲一句话。要看你们的奇迹啊！哦，
因为有当时会甲你问的哦，迄奇怪问题，恁会答不上，这是事实的。爱会记你师承河门，这句真正爱会记。我像我听过师承河门五元路倒是有老师，五元路是一间庙，对不对？卧仙府是一个庙，不要搞错了。哦，恁倒一个来，甲你当引啊？什么人来甲你引进的？相信你们自己都知道是谁。但是呢，有当时我跟你讲啊，人生的际遇啊是不一样的。真侪人对啊，即马对这个传道也好啦，修路也好啦，拢有一个共同的认识。但是呢，我希望讲修路了后啊，会给你十界的问题、十界的问题。十界的问题，不要口出恶言啊，也不要口出秽言啊。连先是不要紧，但是呢，莫后白讲后白抓，安尼比较较实在。上龙宽呢，你甲讲就讲，今日讲这互你去听，是因为每一个人的根据、的际遇不一样。我讲互你去了解，较免实教啊。龙宽，你哪拢无讲？我拢有讲，只不过是恁无咧注意听。人嘛问讲啊，你拢无咧卖药啊？我卖药要怎啊？甲我有啥问题？我无咧，我甲你咧食药，食到变脸长啊！我咧卖药啊，要食较功夫咧，免啦。龙宽也定咧甲恁讲，真正要入道门啊，一定要有一个传统性。我同你讲啊，像最近我嘛有拄到一寡来甲开讲诶。伊是一贯道的道亲，伊毋敢讲，我直接甲讲，我一贯道的道亲，你目睭看就知哦。我讲我毋知，你嘛有一大堆，你嘛有一大堆，我就讲一贯道是你拜啥神？恁主教是啥神？受一波啦。有啊，因拜外尊啊，对毋对？咱也袂使讲伊毋对，迄是因的信仰。你若讲伊毋对，是你毋对。但是呢，不管伊对啊毋对，咱拢共尊重。但是伊要来互咱安公嘛，咱甲问几项代志，伊就讲因就用孝道嘛，讲孝，孝道就上好啊，正合我意啊。我就甲问讲，堂上这两个字代表谁？靠要怎定的？无问你这两字啥意思？恁讲到喙角酸破，敢若问这两字尔就袂晓讲啊，定的。所以讲拜神，毋是无含义，拜神嘛真侪含义。像我讲实在，讲做王尊照我袂使讲王尊照不好啦，我袂使安尼讲诽谤，我袂使讲伊毋好。只不过我讲，即只王尊，即马树仔敢有遐大丛？迄支龙骨，迄支龙骨签，敢有遐长？无啦即马签落去王尊美丽要帮点的，对不对？我请教你美丽帮是好啊歹？清气啊垃圾。你那不要用迄实木的啊，实木的你知影实木你知毋知？知啦还用实木棒去点，做啥？用上炉啊，对不对？上炉啊撩高，这边高，这边酸，怎撩咧炒暗落去？上炉啊，是安怎讲好一道咧？第一，无介大地，爱足侪材料，而且呢，美利亚邦是普通垃圾茶，
放的，对不对？啊，若上落是一地尔，哦，啊，我看你外头做，那黑来咧，看到没有？迄只阵啊，爱开偌济？我刚问你，迄只阵爱开偌济？我问你安尼倒啊，啊，你就无法度回答。每日帮有清气吗？啊，那迄个上路啊，你来查啊，来甲我连聊。我问你一句话吼，甲我了查吼，你算千万的，一只船啊算千万起跳。我看你做会落。我若讲这吼，人就讲啊，古早敢有美利亚帮？敢有？古早我嘛上落啊查，会聊会定，对不对？啊，无人讲啊歹听的，你像迄，咱什么迄个小绿球的，迄船啊坐人咧摇迄啊，好无？迄是毋是一圈茶？啊，落去剁中，啊再来摇船啊，对不对？啥人就会使用迄，啥人就袂使用迄啊。所以讲，我定你共讲一句话，我若甲恁讲这个代志，要求落去，我甲你讲啦，无使来做王孙啦，钱爱开真咩？你要信啊？毋是？对无？要若讲做王孙，佫刷一个歌戏伫演哦，什么含义？并无含义吧？什么含义？你来讲。所以讲，咱爱去想真济，咱要做要行的路，并毋是拢款讲人毋对，无我无讲人毋对，是我感觉讲，愈来愈做愈现代化，但是呢，高味拢无去，高味拢无去，愈来愈行，愈互感觉讲。愈无一种的讲，这个庄头若有这间庙，会当甲夫妻甲大家拢平顺，身体健康，甚至讲会当踏入经济讲会当安尼，互咱蒸蒸日上。讲无，所以讲我定定讲，恁拢拜神拜甲头壳拢叫歹啊，也无认真讲去想着讲。我今日来拜这神明，我开这钱呢，倒不如我的祖先甲用我术士，哦，我相请父母甲顾如意，我若有心，我来奉献就好啊。这神尊嘛还佫会听你的。你今仔日呢，好灯锅徛起哩，好什么个米烧了，什么我个什么煮哦，好咱不管，一日开咧3万5万，敢会准过？啊！开3万5万，敢会准过？未准过啊！吼，来，搁着老师当中，啊！我问你，等到这个课就做完啊，再看卖啊！莫讲你有顺啊，无顺啊，迄拢基础的啦，先得看开偌济啦，后壁搁有戏要演。那这个神阵也无够咱啦，做就煞，靠手无够，坡度无够，有人叫用收单，收起你啊！你信不信？我头前一个，后壁一个，中一个，直去啊！所以讲有当时啊，阮就朋友你去想这个，无去想啦。敢若意味讲，吼，要来做酒啦，做小啥啦，要来创啥啦，吼，规个庄仔头伫喊起来。但是呢，你请好好的高等法师啦，重点，哦，啊，毋是讲啊介绍迄个好，迄个，我来讲啦，迄有当时拢会评比啊，会去评比你听。
啊，评比呢，拢啥用钱去评比？较少钱，较济钱，咱就定偌济计销要互做，但评比下来呢，偌济计销要行这条路线。所以讲，就有一寡先生，伊就会当计销，互你感觉讲，恁认为可以的范围之内去做。但是做少呢，我定咧讲啦，台湾才有，台湾，台湾是真好，做这是真好，但是呢。无够啊，事实，真侪人唔知影，龙关拄着的，拢是人做少后了，甲做少前，这段期限，前啦，甲后的期限我拄着，安尼，拢甲我讲，佮讲一句上简单啦。克性兵将，若要用迄规包的、规面桶的，若无假事，我倒请你。哦，所以讲，有当时啊，龙官定咧甲咱观众朋友讲，每样事情都有一个准则啊，但真侪人袂去想这啊，不会去想到这些。所以讲，我们希望咱每一个观众朋友，咱的身家性命要去记得，要去了解，不要忘了自己是谁。哦，生命固然是真好，会甲咱保庇真好，但是呢，伊若不欠你吼，他是不鸟你的。哦，啊，我也是用头到尾讲一个观众朋友去听。一间将一家代啊，公马随人艺随人财啊，哦，也是甲你的祖先用的事实较如意的，钱较欠的，人也要创啥？讲歹势，我无要参加。你若自遐钱呢，摕来用这遮，公马甲创好好势，你福气绵延。你袂因为你无参加，迄阵生命就无去甲你保庇，那安尼伊嘛有私心。干咩啊？我不爱参加啥比赛，那你赶鸭子上架，按马会你有私心，对不？所以讲生命呢，是随缘欢喜心去甲办。祖先呢，就无互你随缘啊，祖先你就随缘袂去啊。就像阮今仔日安放一个。补拜的公嘛，伊今年几岁？甲我当年，跟我同年龄，57岁。伊汉草嘛真好，汉草嘛袂歹，但是呢，伊是大肠癌、大肠癌。大肠转去的大肠癌第4期，医生甲要甲开刀的时候，巴肚甲开过，佮甲提倒去哩，讲袂，我大开啊。第2天尔，还我清醒，第3天尔了，进入昏迷的状态。啊啦，咱的血内底啊，血里面呀有霉菌。血就是像生菇啊，啊，即马安尼尔哦，第4天、第5天了，西欧那啦，紧。因小弟嘛，真一个人心，很人心的，想讲要甲阿兄救起来，我妈甲安怎输死。但是呢，阿兄呢，伊体格勇，
当时伊大肠有问题的时阵，一定有一个讯号互伊放火啊。但是伊就无你甲信道，放到尾也袂放，伊身体用也无代志。等到代志发生啊，感觉奇怪，那会是食拢拄条的，开始检验的时阵，就知影讲哇，为期时间剩1个礼拜。啊，我问你吼，伊的退休金送你领，啊，毋是小弟啊，大兄留钱互小弟啊去顾老母，老母800万，你看，所以讲我定咧讲，你钱趁较济，别人利用。倒不如甲咱的祖先用个术士，互咱会去咱验身体，验出来较无代志。安尼你看啥款？今仔日若像安尼办退休，所以因阿兄佫讲一句话，讲啊，我退休办的哦，你也买一卡冰箱来。你小弟讲啊，无代不是买冰箱要怎？你一个人尔，你买冰箱要怎？伊小弟听着说，来安尼，啥比这行诶？心肝底着略知一二啊，略知一二。拄着问题诶时阵呢，小弟啊嘛读个摸修啊，整类啊，加较紧。所以讲呢，这个小弟啊嘛真好，帮阿兄处理后事，啊伊佫无错。所以讲，阮57岁这年50年厝的人啊，若毋是早娶，无就是无娶；若毋是早娶，无就是无娶。无迄个半中途再去娶某的，因为50年厝这帮船哦，落来吼，咱讲实在，叫做中德硬气，叫做正港的金牛啊，新抽年嘛，正港的金牛。啊，金牛你我毋知，金牛拄到火啊，哦，金啊甲火啊呐，会融合，拄到水啊，定呀。所以讲我惊啥？惊水，无鱼通淹，怕水。所以我定咧讲一句讲，人一定要知影讲，咱到底是咧行什么路，做啥工课。咱身长命底有遐尼啊简单，就会当看到神佛来甲你做，会必然。第一，你甲伊有因缘无？伊甲你真真正正有法度做你的，是因为即尊神伊甲你有缘无？若无缘哦，你就甲拉伊啊，无插潲伊。你若毋相信哦，迄有会去问即尊神明哦，靠妖啊！迄见门见有呢，佫会显互看，何必佫会显互看呢？别人是看无，是伊看有呢，见看拢见有呢。安尼甲问伊，伊毋甲你讲，你会热死无？会哦，免啊，两关，伊就到有缘。啊，即摆呢换到迄个人呢，看伊讲奇怪，咱安尼拢求有呢，伊嘛对伊看无呢。所以讲，这就是机缘巧合啊，毋是杀人较搞，杀人较笨汤。先生嘛是共款，先生你若无要好好学家己的法，念家己的经，无要好好做，互上天去甲你看，来甲你鉴定。我讲一句无算啊，你会气死，就昨倒啊，昨暝半暝倒，都雄雄都要困啊。好，11点外，你就11点外，阮遐就是家亲人静的所在嘛，绝对拢无啥物人咧行路嘛，对毋对？我甲你讲，迄狗肥甲拉比，肥甲你都无在了困，为虾米？迄落青光咧肥的，拢有坐啦，坐啦，坐你知啦？哦，敢若袂输大游行的，
我想看狗，大家肥家安尼吼，拄啊跳拄啊跳安尼吼，起起伏伏起起伏伏吼，我大安尼，他问我开开，无客气啊，怎样抓地理都差不多诶，半暝三更你影响我睡眠，你若无要走，我甲你讲，我就心里一把火啊，你就准备啊，火烧啊，你的皮肉啊，就不好玩啦。吼，我的风火就倒起来。但是我无卖三字的啦，我是标国嘛，我无卖三字，我标国嘛，国嘛较紧，对不对？哎，骂落去有回音，整个刷头有回音，3分钟了，然后门关起来，夭寿哦。静，万物动物皆有灵。三龙法师咧发声，我看卖啦，卖伫伊个范围之地安尼吼，啊，互遐狗安尼吼，对个钓个检查，我看咱就离开较边仔咧。啊无吼，12只狗同齐咧肥的时阵，你安那？你敢挡会掉？厝边隔壁嘛挡袂掉，对不对？虽然阮遐刮山，但是遐头前还佫有人住，咱嘛通尊重一下。但是，啊，结果咱花3分钟煞，就静悄悄。所以讲，我定咧甲讲，我是大王啊无边，今我心也无正。不管是这也好啦，也是迄落吼老好兄弟、老朋友迄也好啦，我讲一个无输赢的啦。你袂惊吗？啊，山顶尾溜，敢若我一人在大尔，你袂惊吗？我是无通哪惊啦，因为安那惊迄就无效。讲一句无输赢的啦，咱若道事做了有正，颠倒你咧发。我讲互你听啦，人要会尊重你啦。你若道事呢，使人A乱笑，规阵笑啊，你门口口等你。讲实在就是安尼。哦，啊，莫讲倒一个较厚，倒一个较饭桶，倒一个厚较饭桶要创啥？人家会尊重你咧。这无形要尊重你一个先生啊，人目睭拢有咧看，毋是讲你抢了我来做就好啊，啊我抢你来做就好啊，毋是安尼。所以讲龙宽拢袂去甲小抢工课，为虾米？你做得好，谢谢你。为虾米？我做这吼爽的吼，讲实在啊，趁偌济去食有限。哦，因为我拢较比较讲较尽心尽力去做这工课，要有先人的较好行路，较好过日子。就是这么简单，其他我不要去想其他，也不敢想其他。所以龙宽定咧讲一句讲，今生今世虽然我有得到一辈功夫，但我要是好好啊，该发扬光大。如果明年呢，然后讲要个传道，我要个传道，龙宽希望。恁爱用心，爱用心啦，用心去做。有机会呢，我若甲咱理事长讲吼，这团队的进程无成，列一寡单互因去做一个评估，甲你看，你了解一下。啊，是毋是真真正正？你有法度读册，背一寡咒语的物件，一年一度拢会无共款，但是呢，考试呢。一定是考，走袂去。我无讲你毋免考，一定爱考，绝对爱考。但是呢，有诶就是讲，考试的经验谈啦，有真济啊。但龙宽伫遮不予置评，讲伤过济问题啊，互听啦。因为安怎讲呢，有要参加的人才讲啊。我咧课堂上我才讲，若无要参加的人，讲这讲我歹听一句话，拍歹人的名声嘛毋好。我龙宽讲实在话，
是真是假，实质上的问题，咱该讲我就讲出来。所以讲有当时啊咧，你有当作龙宽咧，有当时啊，你讲这咧，我拢真是真诶代志。然后慢慢问讲啊，龙宽，迄是你啊？讲迄我真名正姓啦，也袂介意。我用我真名正姓做艺名就足好用啊，对不对？敢毋是安尼？我就何必去改用艺名？什么话？艺名敢有比我这个龙宽的较好听？无啦，对不对？无嘛，我一尾话了。哦，所以讲我希望咱每一个观众朋友这点去了解。啊，我也希望讲。即几工啊，咱这资料若用好的时阵呢，我拢会寄，叫每一个人去看。啊，因为有当时啊，就是咱这个县市的吼，咱认得归人啊吼，呀关庙啊，啊是家里客家七股哦，啊帮忙哦，这有爱先贤大德，甚至甲家己遮这边若要看到电视的人。我就是拢会寄批互恁看，因为龙宽讲过啊，到今年的12月底，毋是我不爱做，我忝啊，累了，想要休息一下，是一段时间，放下一切，啊，甲心情较轻松的，啊，无咱讲实在吼，一天到暝腰啊对调调，对到那真正食甲会厌烦，啊，所以讲咧，放一个轻松的。啊，帮我司机来弄榴莲。啊，我的后生于霆锋，山峰啊，伊的名叫做山峰啊。啊，伊啊，也是一个法师，也是有牌的法师。学啊，差不多啊，只是个志味到所要无遐来尔。哦，啊，较无遐尔敢讲尔。啊，无咱讲实在，安红公马、写公马、扣骨，哦。还是要扣金，哦，要换红啊，伊大都拢会晓，通通都会。训练偌久？4年，明年第5年啊！嘿嘿嘿，经我身躯边啊5年才学遮个尔，志味斗煞也袂晓，4条8字也无了解。哦，甲来奇门遁甲、九宫八卦、方位格局，这5项也袂会晓。啊，若这5项佫学会晓，10年。所以讲，有当时啊，我定咧讲一样代志，迄是我的囝，别人敢要缀我身躯边啊，学这10年。啊，我问啦，拢嘛学2、3年啊，3、4年啊，就紧日譬如拢甲弄咧走啊，伊敢有按基本学起来？无。我的后生伫我这身躯边啊，10年才学全部物件。我是13岁，母到即马40几岁啊。伊则用10年学因老爸的功夫，看伊冤枉路减行偌济，敢是？啊，所以讲我毋知讲，像天书传予弟子，应该的嫡传弟子，当然他们传下来是很快，你要从他旁边去学，当然是很慢。所以讲有人了解这个，有人了解。所以我要学讲嘛，介遐简单。要学这真正无简单啊！一头壳变化足巧的，好佳在阮咧教仔囝哦变化足巧，好佳在，还佫无一个动物的，啊动物我就烦恼啊！伊迄举一反三啊，事无拢我就还出来啊！所以讲迄吼，我都处理代志。啊，我有即个后生呢，我骂我是足无骂，足严啦，我无客气的啦。老爸若无严啊，教囝会出来好顾拄的呢，敢毋是安尼？所以讲有机会，较食来边泡茶，甲阮山峰开讲聊聊天，阿龙宽节目到这。明天见。